孩子只要在小学养成这三个习惯啊，英语成绩想不优秀都很难。你知道吗？其实学霸的学习方法呢是可以复制的。很多学霸呀，没有上过任何的补习班，也没有刷过什么额外的作业题。今天要讲的这三个重要的学习习惯呢，是很多英语学霸一直在执行的。记得点赞加收藏，下次转发给孩子一起看。很多父母啊，在双减之后更焦虑了，作业在减少，很多考试呢也取消了，又不让上辅导班啊，平时很开心，可是一到关键时刻呢就升不上去了，单词还是记不住，题目还是不会做，该怎么办呢？其实大家真的不用焦虑啊，我跟大家说一个数据，1:3:6，中学结束的时候啊，要求你掌握的单词和句子，小学只占10%左右。而时间却很长，有好几年呢。这就是在告诉你，在小学阶段要养成好的学习习惯和方法，成绩都是次要的。你小学考不及格呀，不代表你后面就不能提上去了。你现在考个满分，也不代表说上了中学就掉不下来。只要好的习惯和方法没有掌握啊，时刻都会爆雷，尤其是上了中学以后。所以呢，咱们一定要养成学习英语的好习惯和方法啊，都来得及的。第一呢，要练好发音，单词大声读，天天读，而且还要读准了，不要标拼音，不要标汉字，你用汉字读，用拼音读，后面听力口语都没法学了。看似是一开始很容易啊，但是后面呢全是雷。一定要练好发音啊，练好我们的音标。音标呢就类似于是中文里的汉语拼音呢、啊，告诉你每一个单词的标准读音都是怎么读出来的。第二啊，是要用字母和组合背单词，不要在 BACH 这样一个字母一个字母的死记硬背了，你这样背一会儿啊就会忘了，反反复复也记不住。字母和组合呀、啊、就类似于说咱们中文里的笔画和偏旁部首， B 和 each 这个组合呀、啊、你都了解了，那么一边读就能一边把单词写出来了，而且呢学一个会一堆。比如说还有啊 each teachPeach, reach, leech, breach 等等啊，长单词和短单词呢都是这样见词能读，听音会写的，背单词非常的快，甚至我有学员啊，小学毕业就学到了高中的词汇量，非常的轻松。第三呢，要每天读句子，英语还是要讲究个语感的。有同学觉得英语不重要，平时根本不读不学啊，就喜欢临时抱佛脚。但是像词汇句子呀、听力口语啊，都是功在平时的，讲究的呢是个积累啊。你每天只要拿出15分钟，把你学到的单词和句子，或者是文章课文，大声的读一读，你的语感就会越来越好，很容易就能做到了。如果你想学习这些方法和习惯啊，来我的直播间听一听，学会了用不了多久就能很轻松的把英语提上去了。